我叫陈燕，前世为了画漫画，把自己活活卷死。谁能想到，睁眼之后，我竟成了富户家的少爷。本以为这辈子终于不用当牛马，然而6岁那年，才知道自己只是被抱错的孩子，结果沦为了一个普通农户。牛马到哪儿都是牛马，割个麦子差点把腿废了。想在这个时代翻身，读书才是唯一的路。弟妹啊，男娃不是你们这么娇惯的，都在床上躺2天了。咱这是农户，可比不得周家能养位娇滴滴的少爷。阿健刚回咱家，镰刀把小腿划了那么深一个口子，伤口里全是细胞血的马虎，总得让他养好身子。他躺着，田里的稻子能自个儿跑回家，不抢着天时把粮食收回来，一大家子喝西北风去。合着全家地里那点活，全指望我一个6岁的孩子。大嫂要是怕活干不完，明天也下地来帮帮我们。我还要绣帕子换钱，给青维读书买笔墨呢，哪有空下地？等我儿子青维科举考中了，当了大官，你们3房不也跟着沾光？现在吃点苦，算得了什么？我跟孩子他爹今晚不睡，也会把地里的活干完。你们俩干10亩地确实累，所以呀，还是得让陈岩下地，早点干惯了活才勤快。要是再让他躺下去，以后准是个好吃懒做的废物。我也要读书考科举。你以为咱家是什么大户人家？说读书就读书，实话告诉你，咱陈家就只供得起1个读书人。那就全家供我读书。阿燕，你说什么？老陈家的祖训是供子孙后代读书，我也是老陈家的子孙，我当然也能读书。你做什么美梦呢？我儿子读了10多年书，马上就要考上童生了，你让我们放弃他来供你？都读了10几年书，也没中童生，更该把机会让给我。你弟妹也是这么想的？娘，我给你挣个高明夫人当，咱不用指望堂哥。大嫂，咱祖训也没说只能让大房子孙读书，咱老陈家供了青维10多年，马上就有回报了，怎么可能不供他去供一个6岁孩童？孩子不懂事，弟妹你难道也不懂事吗？弟妹不如把力气往田里使。别人家的稻子都快收完了，咱家的还剩1半，要是下雨，明年全家都得喝西北风。我看你这宝贝儿子就是好吃懒做，打着刻苦的主意，就是不想下地干活。都站这儿干什么？家里家外的活全指望我这个老婆子不成？娘，累着了吧？去地里摘菜，可比不得你们闲聊累。阿奶，赶紧吃，别让你大娘瞧见。娘，方才燕儿哥说要读书，大嫂不肯。当年你男人的书都没能读下去，你儿子就更别想了。阿奶，爹也读过书，怎么不读了？你爷爷当年是独苗，家底殷实，读了20年书也没考出功名，后来进县城当账房，家里还有近30亩田，便把3个儿子都送去学堂了。银钱不够就卖田，你爷爷一走，田只剩16亩。你大伯18岁成了亲，有了儿子，顺手接了账房，也接下了这个家。然后呢？然后他要供他儿子陈清威读书，就把2个弟弟逼回来种地。老二不服，背着行囊走了。你爹那年才10岁，留下来当牛做马，供大房供到如今。爹10岁就下地了。你大伯要去县城赚钱，陈清维要读书，邹氏要绣帕子，都尊贵着呢。看来我想要去读书，比登天还难。既然好好说不通，那就只能掀桌子了。你干什么？夹肉。你堂哥读书费心血，你大伯每日去主家算账也费气血，他们俩都要靠吃肉补身子，你每天躺着吃的哪门子肉？阿燕，快坐下。奶奶是长辈，这家里的肉就该有她一份，不然传出去，大家还要以为堂哥的圣贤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娘，阿奶该吃肉。爹要下地干活，不吃肉哪里来的力气？你是饿死鬼投胎还是怎么的？天天活不见干，吃的倒是顿顿不落。你们大房能吃肉，我为什么不行？这肉是我爹娘挣钱买的，你们不许吃。家里10亩田地都是我爹娘种着，他们一年到头在地里忙活，桌子上有肉都不能夹一块，还叫什么一家人？我带了1刀肉回来，你就煮这么一碗，够谁吃的？把今天带回来的肉都做了，端出来让大家吃个饱。
爹，娘，快吃！赶紧吃，别让人以为你们两口子不会吃肉。乖孙孙，我们会家，你自己多吃点，好好补补你的腿。洗脸。这些鸡蛋都是咱给你娶媳妇儿用的，你可千万别说出去。就靠你偷来的2个鸡蛋，给我娶媳妇儿？你才6岁，离娶媳妇儿还有10年，一天2个鸡蛋，能换2文钱，1年就有好几百文，10年好几两银子。1年730文，10年7300文，折白银7两3钱。不用算盘，你就能算出来。周家的先生夸我聪明，说我读书肯定有出息。等我有出息了，天天给阿奶买肉吃，再买金镯子。靠偷鸡蛋攒钱，供不起你读书，能10年后给你娶个媳妇儿就不错了。阿奶，这么下去，3房出不了头。等你青维哥中了秀才，咱全家脸上都有光，他还能不照顾你？他们连我爹成亲都不愿拿银子，以后会对我们好，总不能因着我爹晚出生10年，我们一家2、3代都给大房当牛做马吧？你这孩子！晚上那碗肉就该给他，一个小崽子还敢拿分家吓人？他都提分家了，你还闹？万一老三一家画赶画真分了，你去种地供青维读书？他们还指望青维明年中秀才，好跟着沾光，舍得分？陈燕才跟我提读书，我刚拒了，晚饭就借肉发难。这孩子在周家养的心思深。他才6岁，能想到这些？养他的可是周老爷，举人老爷哪个不是人精？再精明也就6岁，孩童贪舒服，给他点甜头，拖他几年，养废了，3房也闹不出幺蛾子。燕哥儿，你青回哥读书是为咱全家换门楣，他明年下场，等中了秀才，也能送你去读书，日子不就好过了？你听大娘一句，先等几年。大娘说的有道理，可我爹娘为了供青维哥，没日没夜干活，连一顿好的都吃不到。眼巴巴看着大伯和青维哥吃香喝辣，身上有劲儿也被伤没了。咱家都吃糙米饭了，怎么会没力气？肚子里没油水，还是没力气。咱家穷，也不用再买肉，就杀只鸡炖汤给我爹娘补补吧。你还想吃鸡？大娘偷偷在屋里炖肉，和陈川吃，我在院子里都闻到了。好，杀一只鸡，给你爹娘补身子。我最近要练字，堂哥的笔墨纸张也分我一些。你练什么字？为了供青魁哥，我几年都不能读书，要是连字都不练，这几年就荒废了。我以后也想为咱们老陈家换门楣。好，给你拿。3张纸写不了几个字，大娘您该不会连纸都舍不得吧？那还是一家人吗？奶奶，杀只鸡。杀鸡？青天白日的，你做什么美梦？大娘吩咐的。我八娘最近太累了，再不好好补补，身子都要累坏了。跑什么跑？读书资格暂时拿不到，得先赚钱。在大梁朝，供一个读书人1年最少也得3、4两银子。庄户人家从年头忙到年尾，风调雨顺才能攒个2、3两。《西游记》《水浒传》都是禁书，还好《三国演义》能买。大娘闻着了吗？鸡汤真香。昨天的皮肉我一块又没吃，今天这鸡汤我绝不会放过。娘，我要喝鸡汤。没有肉。燕儿，鸡汤比肉还补身子。大伯，我可以吃鸡肉吗？你是老陈家人，
自是能吃的。那奶奶和我爹娘能吃鸡肉喝鸡汤吗？一家人说什么能不能，想吃就吃。娘，我要吃鸡肉。给爹也盛一碗，娘也吃。大娘说你们最近干活太累了，要好好补补。大嫂，吃吧，都吃吧，一个个都胡吃海害吧。傻的可以，鸡汤摆眼前都不知道盛，还要我老婆子动手。吃。你们把我的肉都吃光了。鸡是我娘和阿奶养的，是家里的鸡，怎么就成你的了？咱还是不是一家人？喊什么喊？那不还有鸡头鸡脚吗？我不要，我就要鸡肉。别人饿死鬼投胎，一盆鸡汤都抢光了，哭有什么用？骂谁饿死鬼投胎？老娘吃你几块肉怎么了？爹娘，快吃吧，吃饱了才有力气干活。听燕子的，吃。田里稻子还等着呢。稻子刚收完，又叫你拉犁插秧，家里没牛就把你当牛使，饭也不给吃饱，人哪熬得住？明儿我跟大哥说说，农忙还是得吃饭。爹，你跟大伯说没用。燕儿，吵醒你了。我看到大娘和川哥躲在屋子里吃糕点，我趴在门口都闻到香味了。你自个儿疼着去吧。我在田里累死累活，我儿子却连块糕点都分不到，还干个什么劲儿？兴许只有一块糕点。昨天大娘在屋里煮了一锅肉，她和川哥2个人吃完了。爹，我也很会吃肉，我还会吃糕点，吃鸡蛋，吃高粱饭。我也会吃这些。孩子他爹，你会不会吃？前些日子吃饱那2天，干活是有劲些，后头又喝水粥，今儿拉完犁手都抬不起来。孩子他娘跟着我受苦了。娘，等我以后考上科举，一定让爹娘过好日子，想吃什么就吃什么。以前先生都夸我聪慧，以后肯定不会比我爹差。大娘总骂我好吃懒做，可川哥比我大3岁，为什么他可以不下地？村里9岁的孩子都能当半个大人用了，就大房是人，我们3房就得当牛做马。我真不该让阿金回来，留在周家好歹还有口饭吃，回来还得跟着我们一起遭这份罪。我们就这么一个儿子，当家的，你忍心看他以后跟你一样拉犁吗？我爹若是没死，我不会过这样的日子。但我儿子的爹还活着，他往后不会拉犁。读书才是出路。大哥，再供我1年，我下场考县试就1年。家里要吃饭，书你就别念了，去家里田地帮忙吧。你也想送阿燕去读书？唯有读书，方可不受风吹日晒之苦。但是大伯大娘不愿意让我读书。我自己的儿子，我自己供。孩子他爹，咱自个儿过日子吧。但是娘还在，不好分家。看来想分家，还得先搞定老太太。赶紧睡吧，睡着了就不饿了。大人饿点没事儿，孩子正长身子，总不能也饿着。那咱们也煮鸡蛋吃。阿燕，1个就成，给你补补。娘不饿。爹也不吃，爹也不饿。不行，1人2个，不然我也不吃了。可这都是你奶给你攒的。但你们要是倒了，我就跟爹小时候一样，没人护着了。吃，今儿必须吃。家里养了那么多鸡，我们吃几个鸡蛋怎么了？
吃完才有力气去跟大房说话。你们吃，爹喝口水就成。你要是累垮了，儿子可就真走你老路了。吃。爹娘，明儿开始，咱们不能再只忍着了。鸡蛋怎么少了6个？昨晚吃的。那是给你攒的媳妇儿本，你还敢偷吃？奶奶，你先松手。还偷不偷吃了？昨晚我只喝了1碗米汤，米粒都看不到几颗。我爹娘也饿得睡不着，我们就一起吃了。奶，我爹2边肩膀的好皮都没了，昨晚腿还抽筋，疼得睡不着。再这么下去，身子怕是先熬不住了。农忙正是要命的时候，每顿喝清粥，谁受得住？奶，咱得想法子挣钱来帮我爹娘补身子。把我的画卖出去，咱就有钱了。你能画什么好画？阿奶，我可是举人老爷养大的，这可是他教我画的。这10里8乡没比我画的更好的，您看看。这画好看呐，人是人，树是树的，还有屋子。等卖了钱，我爹娘就能吃上肉，身子就不会垮了。成，奶这就带你进县城。进城，每人都得交1文钱。我是孩子也要交钱吗？你不是人？差爷，老婆婆带孙子来卖鸡蛋，想换口吃的，身上实在没多余银钱，能不能用鸡蛋抵？进城钱又不是我收，给鸡蛋，我怎么向上头交差？官爷，您行行好，谢谢官爷，谢谢官爷。3个鸡蛋能换3文钱，今儿你的画要是卖不出去，我就把你屁股揍开花。鸡蛋，新鲜的鸡蛋，就11个蛋，花2文钱进城，就卖这么几个蛋，真是有钱烧的慌。农忙累人呐，我就想着来县城买点肉给家里人补补。这2天攒了几个蛋拿来卖，也没指望挣几个钱。哟，还是这2天的新鲜蛋，我全要了。去第2家，咱们回家得了。只要还没倒闭，就有机会。你们书站可收《三国演义》的插画。你别过来！掌柜的，有妖怪，老妖怪！大白天哪来的妖怪？就在铺子里，顶着张老树皮一样的脸想勾引我，他用小孩子的声音说话。少东主，您慢点儿。婆婆可曾看到妖怪？没看到妖怪啊。他就是妖怪，刚刚跟我说话的是个孩子声音。说话的是我。老嫂子是来卖插画的，老嫂子也瞧见了，这铺子没客人，如今连伙计的工钱都快发不出来了，哪里还有钱印书？我画的桃园3结义，要看看吗？桃园3结义的各种插货，我看了不下10版，还有什么可看的？我这幅画是宝贝，比你看过的任何一版都好。你要是不看，损失可就大了。那就给本少爷看看你的大宝贝。好画啊！一幅画300个大钱，卖给我怎么样？少东家万万不可！不用叔父账上的钱，我自己买。价钱如何？不如就1张300文，3张900文。成交。10多年没摸过银子了，可真亮啊！若要刊印《三国演义》，这画可做封面，放书里，谁看得见？好主意！抓紧刻板，库存的《三国演义》先别扔，画印出来，夹在书里重装。是。赶紧吃，可别饿坏我的宝贝金孙。
我一个半截身子入土的老婆子吃什么包子？奶饿肚子，我没进化，以后不化了。奶就爱吃馒头，顶饱。分家后，阿奶跟我们，我会赚钱，让阿奶天天吃馒头。地主家也不能天天吃馒头，咱什么人家，还想过那种鲜日子？等我长大，还要当举人，让阿奶每顿白馒头就肉吃。等你长大，奶都见阎王了，怕是享不到你的福喽。这半下午，大伯该在算账，堂哥该在书院，那管事一看就是大户人家的人，他们父子跟这种人吃什么饭？燕儿，看什么呢？青辉，今日这顿饭花销不少，但值。高家的人愿意坐下来吃顿饭，你的前程就有了一块敲门砖。一个小小的童生罢了，等有了高家这层关系，什么童生，随随便便就能中。别胡说，回去好好温书，银子的事儿，爹来想办法。燕儿，没事，阿奶，咱们回家。你们去哪儿了？我这个婆母回趟娘家，还要你个儿媳答应是不？如今是农忙，家里一堆活，娘就算想回娘家，也该给儿媳说声。您看看这都什么时辰了，还没做饭，一会儿德福和青岩回来，该饿肚子了。大娘，我的纸用完了。纸贵得很，哪里能给你用着玩？你用棍子蘸点水，在地上写就得了。家里要是没纸，那我就去鹿鸣书院找青燕哥拿吧。用吧，看你能写出什么好字儿来。快去画，再画几幅。一会儿再收拾，我有话要说。高家老夫人上个月去了，高家那位侍郎前几日回乡丁休了。青微往后是要入朝当官的，若能拜这位高大人为师，往后就是前途无量。那样的大官怎么会愿意收青微当弟子？青微天资聪颖，必定前途无量，只要见到侍郎大人，定有机会。别的不说，青微如今没有功名在身，高大人又怎么会见他？我已经托关系结识了高府的一位管事，只要他帮忙，在高大人出门时让青微碰上便可。只是如今找高管事的人极多，这帮谁不帮谁，就要看各家的诚意。大哥的意思是，高管事说了，100两方才愿意帮忙。100两，这是在抢钱呢。那是高家，还是侍郎大人？倘若能拜入他名下，往后青微考县试，县太爷肯定要多加照拂。到了府试也会受到关照，到时候青微考个秀才，甚至中了举，那就是彻底光阳门楣，圆了祖祖辈辈的心愿。就算凑出100两，又怎么保证陈青微能入高士来的眼？15岁连个童生都没考中，哪来的天资聪颖？这大伯又在整幺蛾子了。三弟，如今只要100两，就能为清源买个大好前程，给咱们老陈家换门楣，你究竟舍不舍得？孩子他爹一辈子都在为咱们读书努力，临终交代，咱家一定要供出一个举人。如今机会摆在眼前，还有什么可犹豫的？爹的遗愿，我无论如何也要完成。孩子他爹，可田地也是爹留下来的，不能卖。什么？田地是归我们大保管，你凭什么不愿意卖？家里是大哥大嫂当家，可田地也有我3房的一份。清规可是为咱们整个老陈家争光，那就好好读书，自己去挣功名回来。你们就是想让你们那个毛都没长齐的小崽子取代青微读书，好叫我们大房都供他。陈德寿，你就是表面看着老实，其实一肚子坏水。大嫂这话说的真是丧良心，孩子他爹都累得比大哥还显老了，每天却连口饭都吃不饱。你们大房能捞干的吃，而我们3房喝稀的，这些我们都忍了，你们竟还要卖田地，你们这是不给我们孩子一条活路，说出心里话了吧？你没进门前，我们老陈家多和睦，你个搅事精一进门就一门心思撺掇老三跟我们离心，好把这个家搅和散了才高兴。
咱好歹是兄弟，你们大房当家就这么不把兄弟当人，连二哥都被你们欺负的离了家。够了！你们要反了天不成？我倒是不知道你们三房对我有这么多怨气。三房这么多年受了多少委屈，感情你都不知道。老娘生你养你这么些年，怎么的你还想打我？老头子你怎么就死了？你看看咱都被欺负成啥样了哟！娘，我可怜的儿媳哟，嫁进咱家过的什么苦日子哟！大伯，既然要卖地，那我们各过各的，不就行了？小孩子懂什么？轮得到你乱讲？童言无忌，道理不假。今日请族老见证，分家。老三，这也是你的意思？大哥，分家吧。好，你要分，那就分。当家的，咱都是一家人，不能分。三房觉得分了家能过好日子，我还留恋什么？分了更好，往后我也用不着顾念他们死活。娘，三叔三婶这是看扁了我，觉得我考不中功名，您何必求他们？等我儿考中功名，你们三房别来沾光。我们往后就算去要饭，也不会要到你们大房门上。你以为如此算计，你便有书可读？自是当然。你爹妈不过是下地的农户，何来钱财供你读书？我自幼便是我爹娘供的，你莫以为三房吃了多大亏。你爹娘既能供你，那为何还要动我们田地的心思？你们大房挣的钱，三房没用一文；三房种的粮食，你们大房却顿顿不落。那便看看今日之后，你们一家能过什么好日子？爹，今日就去请族长。高家催得紧，大房也等不得，绝不能给他们留后手。你们老娘还在世，兄弟俩不分家最好，一旦分了，情分就散了。族长明鉴，三弟年纪大了，有自己的主意，我这当大哥的也不好强留他呀。老三一直跟着老大，如今老三也是当爹的人了，该当家做主，总不能一辈子让老大管着。树大分枝，既如此，说说家怎么分吧。16亩田，3间青砖房，33两银子。爹临死前叮嘱我抚养弟弟，我尽心尽力。如今分家，倒是显得我刻薄老三了。是我晚上饿得睡不着，想跟2位堂哥一样吃干饭，才想分家。您若不愿，我们不分了。咱家粮不够，我去求周举人借粮。小兔崽子无乱攀扯，咱家何时亏待你吃喝了？小子从小被周举人教导，所谓成其义者，勿自欺也。你别以为抬出周举人就能胡说八道！闭嘴！你怕周举人，就朝我撒气！娘，别说了，我早就知道你是在拐着弯骂我。分家莫牵扯外人，德福，莫让全族看笑话。青伟，看着你娘。你学到哪儿了？小子只学完了300钱。既如此，可知大学中内省不就下一句？夫何忧何惧？好，好啊！族长，学问是一回事，分家是另两回事。你是长兄，拿个章程出来。田地1分为2，我与德寿各8亩，农具粮食平分。但大房要供清规读书，花销巨大，银子得多分些。德寿吃点亏，当为爹尽孝。等清规中了功名，定不忘三叔。我不同意。咱老陈家有3个儿子，老二德禄虽说出去了，
但总有天会回来，家产要给他留一份。德禄离家10年，怕是往后也……我没死，他就是我儿子。若我死了，他还没回，他那一份再分给大房3发。老三家的，你们答不答应？娘说的在理。二哥那份该留。族长，老婆子这话在理不？德禄未归也是陈氏子孙，家产自当留份。娘，您就这么见不得清理好，拿他的前程逼您亲儿子？大哥，你怎能这么说娘？物有本末，事有始终，知所先后，则近道矣。既是分家，当论父辈。大伯拿堂哥读书压人，难道陈家产业不按儿子分，倒按孙子分？少挑拨！清回读书是全家的指望。若读书便能吞爬人份力，那我也读书。二伯未归，便连根都不要了。大伯，这道理说出去，族里谁敢认？陈燕说的不错，分家先论父辈，莫拿孙辈压人。既知是父辈分家，又岂有你一个小辈说话的份儿？阿奶被人欺辱，孙子又怎能充耳不闻？清规有你这个爹盘算，就算不读书也饿不死。德禄若没分家底子，回来连口饭都没有。清为读书不只为大房，也是为了整个陈族。既是分家，就该公正，田地3兄弟均分，1人5亩。德禄那5亩由卢氏管着，另余1亩给卢氏养老，银子30两，余下3两归卢氏。3间青砖大瓦房，1房1间。幸亏很快就要拜入高大人门下，您这么分，我们连拜师礼都拿不住，这是毁他前程啊！京中的高侍郎高大人，就是那位。等高大人一回乡，幸亏立刻拜师。若真如此，陈族未来可就压在轻轨肩上了。小子必竭尽全力振兴陈氏一族。好！轻轨有出息，可咱家底子薄，往后实在供不起。侄子有出息，德寿，你要好生帮扶。青维哥，那位高侍郎远在京城，你何时见过他？青维已经入了高官氏的眼。高家的管事能替主子决定收谁为徒吗？高侍郎那样的大人物，还要听老家下人的话？胡闹！3间青砖大瓦房，1家1间，德禄那间由卢氏住着。明日拿田契地契去县衙更名。好好供你儿子，往后若有难处，族里能帮的定会帮。多谢族长。你今日所为，旁人未必看不出。陈燕只求阿奶爹娘有活路。你既已启蒙，就该入学读书。县城最好的是高氏族学，要求极高。你尽力试试，若能考入，苦读10来年，或可中秀才。谢族长指点。人家瞧不起你，觉得你这辈子出不了头。青薇，你要给娘争口气，考个秀才回来，也叫这些人瞧瞧。青薇若能中秀才，我当婶婶的也高兴。大嫂放心，往后我和当家的就算要饭，也不会要到秀才公面前。你管不管你媳妇儿？大哥，我媳妇儿说的没错，咱不会拖累青薇的。走，请族长和李正去县里立契。若有颜料，倒能再惊艳3分。可惜贵。娘，往后跟我们一块吃吧。都分家了，我再跟你们过，该说你大哥不孝。清规还要科举，名声不能坏。阿燕卖画赚的，3钱1张。阿健，快拿来给娘瞧瞧。还没画好，等好了再给娘看。分家有10两，加上这钱，够送阿炫读2年了。去打听高氏族学。高氏族学正月16招生，要等明年。那先去私塾，我这就去大房借些笔墨纸张。不用。既要读书，先将这盆水写干。吃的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爹是不是舍不得花钱给我买笔墨纸张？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当年我也在石板上练字。这倒是真的。往后读书花销大，怎能省则省。
都进去，别杵着。阿燕，你这次若到了书院先生面前，非要被连人带捉扔出去。若我字写的那般好，又何必蹲在此处练字？都已分家了，你三叔三婶想把钱打水漂，咱们也拦不住。字不好，就练到好为止；钱不够，就赚到够为止。大房那10两银子不够，竟然把主意打到老娘的棺材本上来。陈德福在我屋里晓之以理，说青梅就差这临门一脚，读了10几年，连童生都没考上。那高官是不见他，算他走运，不然分家那点家底全得败光。你爹当年跪在院子里一夜都没能继续读书，他陈德福不到20，心肠怎就这么硬？阿奶若是没事，明日我们去县城一趟，带上画。快起来，家里没水喝，非得来县城花这冤枉钱。再来一碗。你不喝？肚子饱了，这碗给阿奶买的，不喝就倒了。一个同伴就这么喝没了。老嫂子慢走。哎呦，可算来了，快里边请。老嫂子来卖画。是，阿静，快把画给掌柜。不知这些为何人所画？我爹画的。这孩子撒谎，怎么脸不红心不跳？令尊画工自成一派，只是可惜没能见到作画者，着实可惜。这些画要卖多少钱？我们不懂市价，掌柜可先开价，合适就卖，不合适小子和阿奶再去别家问问。这孩子竟懂货比三家，若再错过，怕是夜里都要悔得睡不着。我是诚心想买，1张4000银子。比上次的3款还涨了价，这5张画得是多少银钱啊？小公子爽快，5张画2两银子，扣去你要买书的钱，再找你酒钱。阿奶，走吧。这妇人竟全由个孩童做主，真是奇了。花那么多钱买书做什么？青维那儿就有，拿来抄能省下不少。这书字迹好，是正规的馆阁体，我得临摹。大伯最近的脸色，想借书出来比登天还难。你们怎从这儿出来？你有了画，竟卖给这儿？你家铺子不愿刻印新书，我怎好再去添负担？谁说生意不好？走走走，你与我一同进去瞧瞧。哎，孟兄慢点！这是干什么？快来一本插画版《三国演义》。好嘞，客官，您拿好，我也要一本，别让他抢光了。你瞧瞧我这生意，还能买不起你几幅画吗？我们可有约定，往后的画都卖给你？未曾。兄台如何称呼？往后你的画只卖给我，我给的价只高不低。别看我铺子小，我家可是极有钱的，在这平兴县没什么我摆不平的事儿，有困难尽管跟哥哥说。我想去高氏族学读书，不知孟兄能否帮忙引荐？兄弟，别为难哥哥，高氏族学每年只收10人，太难进。我拿你当兄弟才告诉你，高侍郎丁忧，圣人并未夺人。天子不允丁忧折子，才叫荣宠。高侍郎贵为3品大员，圣人却批得极其干脆，这是全然不顾其颜面。3年之后，怕是再无启用之日了。一旦入高氏族学，身上便打上了高侍郎派系的烙印。如今他失势，政敌必会清算。我若去了，也是自寻死路。多谢孟兄相告。我身子骨硬朗，走回去就成，你非花这钱。奶奶，孙儿子今儿挣了银子，总不能叫您受累。那孟小东家又定了新画，往后还能挣更多。
燕少爷可算回来了。燕少爷可算回来了，老爷夫人日日念着您呐，正在书房候着。奶奶，您先去歇会儿，敞开肚皮吃，甭客气。舍得回来看看了，还以为你忘了周家还有老父老母。周老爷，你不过26岁，谈不上老。况且我回来多了，亲爹娘该伤心了。你不也没让周继白回陈家看看吗？今日来找我，可是有事？高侍郎被天子勒令丁修，3年后怕是不会启用。消息确凿，真假不敢保，还得周老爷自己查。若果真如此，季白就不能再入高氏族学。阿燕，你在老陈家日子不好过，我劝你读书考科举，以你的天资，将来必在我之上。已经在准备了，明年就考高氏族学。这是我多年读书所感，你拿回去看。不若你拜我为师。不。为何？多少人抢破头想入我门下？我们既为父子，关系本就来牢不可破，这恩师之位还是留给他人吧。臭小子比爹看得通透，往后入朝为官，必能如鱼得水。黑了，瘦了，在那边可好？娘放心，都好着呢。父亲，带些吃食回去。这怎么好意思？下回我拎2只老母鸡来。我瞧见季白了，白胖不少，穿的都是细棉布。季白往后必过得好，只是阿燕要跟着我们受苦。娘，咱的日子也会越过越好。这是哪儿来的？我挣的。见不贤而自省也。季白勤勉，今日能多备一句，甚好。你为何不能学学季白，如此怠惰？先生布置的课业，学生都已完成。读书不进则退，完成便够了。昨日先生让背10句，学生背了12句，并已全数默写。一字不差。我明日也能背12句。礼人为美，则不处人，焉得之？这里当断则断，不可连读。臭小子，放季白一条生路吧。他连着几夜只睡2个时辰，刘先生都熬不住想请辞了。他定要与我比，我若输给他，岂不是很没面子？罢了，你私下多练字，莫要让他瞧见进度便是。明白。学而时习之，不亦乐乎？好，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阿燕回来啦，大娘有好事。你青维哥要去高氏族学读书了。三弟，做大哥的劝你，人要向前看。高氏族学，不是开春才收人？我跟高家管事交情好，三弟，若想把阿燕送进去，说声便是。若是交10两银子，能给阿谀谋个好前程，那可是高氏族学呀，砸锅卖铁也值。交了10两，剩下5两，连笔墨都不够，日子怎么过？爹，娘，高氏族学已经不是好去处了。高侍郎失了圣心，以往高氏族家风头正盛，100两银子都塞不进。如今这般急切懒人，怕是高氏一族离没茂不远了。高侍郎就是高家的天，天塌了，底下的官员迟早被排挤清算。那高家就这么败了？我不知。
你自己舍不得钱就罢了，还要拦着我。青葵要去高氏族学谋好前程。我已是问心无愧了，大哥根本听不进劝。爹，那盆水不用再加了。什么？从明日起，我用纸笔练字，大房越是压榨，三房越要立起来。我的路必须靠真金白银砸出来。如何？这青竹寓意节节高升。不错，绣工极好。那是自然。今日我们轻轨就要去高氏族学就读，先生同窗都是要紧人脉，你日日在周家读书，能积攒什么交情？既想有好前程，必要苦读苦练。昨晚你比我睡得还早。我今日要早起，自是要睡早些。高氏族学，哼，倒要看看能读出什么名堂。你可算来了！这次是《三国演义》还是《山海经》？此次是《论语》。为何是《论语》？谁会花银子买一本折磨人的《论语》？孟兄先看，再下定论。这简直是降维打击！不愿啃死书的富家公子多得势，这是给他们开的捷径。周老爷不必相留，陈燕资质逆天，老夫实在不敢误人子弟。刘先生何出此言？昨日我考他未学的篇章，他竟倒背如流，连脊柱都倒背如流，老夫实在教不了。高氏族学疯狂挖人，连刘先生都动摇了。这孩子终究需要更好的名师。如今先生没了，你天天在家，大房那些风凉话多难听。爹，娘，交个底吧。高氏族学就算再招人，也挖不走县里所有先生。待这场挖人风波尘埃落定，我再找名师也不迟。高家的繁华不过是烈火烹油，等火烧起来，才是我的机会。少东家，外头又来人了，队伍都排到2条街外了。没书了，告诉他们，咱们自己书都不够卖。孟少爷，我那书在门槛都快被踏平了，您就行行好，匀几10本故事《论语》给我们吧。是啊，我们认您做大爷都行，见死不救可不仗义啊！真不是我抠门，你们也看到了，印书得靠工匠，伙计只能打下手。想要书，把你们店里的工匠、熟手都叫来帮忙，谁带来的人多，我给谁分书。成，我这就回去拉人。我也去，我把全家老小都拉来。陈燕啊，陈燕，你这脑子到底是怎么长的？一本古籍竟能卖出画本的价钱。大伯，你发什么疯？我当初问你为什么不送陈燕去高氏族学，你一个字都不肯说，你就眼睁睁看着我们青围往火坑里跳。当家的劝过你莫要去，是你自己鬼迷心窍，如今不顺心，怎么反倒怪起我们？真要劝，就该把内情全告诉我。去年你们还死活要送陈燕去考，为何突然不去了？是不是周老爷透露了什么风声？我整日种地，能知道什么风声？你还装！整个高氏族学的学子，今年县试竟然无一人上榜。县尊有意针对高氏族学，青围的前程全毁了。你们三房早就知道，却在一旁看笑话。当初是你到处炫耀高氏族学的门第，如今考不中，便来怨天尤人。好，好得很！青围若是毁了，我绝不让你们三房好过。当日我只觉得高家行事霸道，哪曾想县尊会直接出手。他分明就是迁怒。父亲、母亲，不必置气。堂哥资质平庸，考不中，
大伯总要找个替罪羊。高氏族学这是惹了官场众怒，愚蠢的战队只会沦为权力的炮灰。高氏族学真不能去读了。也许能读，但我们这种底层农化，遇到权贵的麻烦必须躲远些，否则稍有波及，就会被碾成灰。家里赚钱的事儿，你往后别操心，专心读书。爹，你赚钱没我多。你小子，别以为爹只会种地，等春耕忙完，爹就去码头扛大包，一天能挣30个大钱。我上个月卖了几张画，赚了10两。下次给爹留点脸面。哦，爹，光靠扛包供不起科举，我的私书已经背完，脊柱也看透了，接下来必须是迟毅，我需要一个真正厉害的先生。此次带你们去拜见杨夫子，切记，在他面前必须讲规矩，万不可耍任何小聪明。是，爹。学生记下了。杨夫子乃平兴县100年一遇的神童，3岁熟读四书，12岁中秀才，15岁便中举人，前途无量。可他游学时，偶遇乡绅勾结官府，强占民田，他愤而上告，竟被歹人暗算，右手手筋被生生挑断。大梁律法森严，残缺之人终生不得参与科举。杨夫子的青云路，就跟着那手掌彻底断了。怎么，觉得他无权无势，不愿拜师？自然不是，夫子乃是旷世奇才，只怕小子太过平光，入不了其眼。以你妖孽般的才智，早晚踏入官场。若无根基，便早早站队。一旦依附之人倒台，你必受牵连，万劫不复。我深受高家恩情之苦，如今已无法脱身。我唯一能做的就是护着你们，不让你们走我的老路。周先生困于高家恩义，必受家牵连，我必须以最快速度考取功名，方能在危局中将他拉出泥潭。正值春耕，我地里缺人手，想跟我求学，先下地干活。在家都没让你下过地，去别人家倒成了长工。这是杨夫子在磨练我们的心性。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，这才是真学问。能吃苦，有恒心，不偷奸耍滑，这2个弟子我收了。多谢杨师子，只是高家那边，你当真不退？高家与我有大恩，我周荣绝不做背信弃义之人。大学之道，在于明德。以此字为题，说出相关诗词，找出历代名家破题之法。海上生明月，天涯共此时。唐人张九龄以此破景，宋人程颐曰：“明者，明其德也。”公子，燕少爷，天塌了，出了何事？老爷被知府衙门抓走，下了大狱了。你们爹早就料到会有这一天，
他拼死交代，绝不能让你们卷进高家的案子里。娘，高家手眼通天，我们去找高家，他们必定有办法救爹。没用的，来不及了。周管家，把东西拿上来。好在老爷没让你入家谱，这箱绝版孤本和碎银留给你，往后读书考功名，全靠你自己。爹只是下了大狱，还能回来，为何要提前分家产？我要去一趟高家。我与你同去。拦住他们！你们爹说过，高家若念旧情，不用求也会救；若无情，你们上门就是送死。立刻把燕少爷的东西搬上马车，强行送他回陈家汪。没有我的命令，绝不许他踏入县城半步。是。快点，快看！陈三老爷，我家老爷出事了，夫人千叮咛万嘱咐，务必看死燕少爷，绝不能让他去县城惹祸上身。老天爷，这么多孤等书籍，还有银子，这得值多少钱呢？一个外人抱养的孩子，周家居然舍得分这么多宝贝，真是暴殄天物！小畜生，你疯了！大娘有心思盯着我的箱子，不如多操心东西你的好大儿，他可是高氏族学的学子。你说什么？哎呦，我的活祖宗！你还愣着干嘛？赶紧让德福去县城打听维儿的下落啊！大哥，维儿呢？陈爷，我找陈清新，他是这里的学子。今年所有参加科考的高氏族学学子，涉嫌舞弊，已尽数被知府衙门缉拿归案。陈清维就在重犯名单之中。清维在哪儿？被抓去府城了。去读个书，怎么就被抓了？在鹿鸣书院读得好好的，你们非要把人弄进高氏族学，现在把孩子给害了，你们两口子猪油蒙了心。你堂哥都被抓了，你一句话不说就要走，你是不是巴不得你堂哥以后读不了书，全家都来攻你？难道要像你一样在院子里大喊大叫，好让全村都听见？读圣贤书把自己读傻了。我和你爹要下地干活，没法看着你，只能先把你锁起来。你就在屋子里看书吧。要！被踢，门都快被踢坏了。阿奶，我爹娘将我锁起来了。周夫人特意交代你爹娘，莫要让你跑了，你就安心在家待着吧。我有办法救清维哥。什么法子？你说，快说！若能去高家，我能说服高家人将他们救出来。你别让他骗了，他要是真能说服高家，为什么周夫人要拦着他救周老爷？我去高家可能会得罪高家，影响我的前程。我娘心疼我，才不让我去救我爹。可跟我爹和青梅哥的命比起来，前程又算得了什么？你要害死我儿子吗？你不能去，你只会帮倒忙。阿奶陪我。小子是周荣周举门儿子，求见贵府老爷。我去通报一声，主子在不在我就不知了。若不在，小子去东阳便是。他们会见咱吗？总要试试。进来吧。见过二公子。你跟我说说，怎么知道我？家父曾说过，二公子善垂钓，是爱鱼之人。小子见公子亲自喂鱼，就有此猜测。周荣从才智过人，他的儿子倒也不遑多让。今日见我，是想救你爹。要救我爹，更要救高家。周荣涉及科举舞弊，与我高家有何干系？树虽是往上长，能不能抵挡风雨，却要看根在地里扎了多深。一旦根腐烂了，纵使大树如何枝繁叶茂，也是枉然。是谁教你说这些的？夏季炎热，
小子常靠着树乘凉，有感而发。起来吧，将腐烂根须切除，就可保住完好根须。大树依旧向天生长。一旦腐烂开始，就会散发气味，引得虫蚁争相围过来。到时莫说坏了的根须，连好的根须也会被啃食殆尽。大树招风，即便不腐烂也会招惹虫甲，只有在被叮上时下药驱虫，或引鸟啄食方可保全。可曾读了书？读了4书，也学着做了几篇文章，该责正经了。以你的机智，大可入高氏族学读书。小子不敢。咱好不容易见着人了，你怎么一句不提你堂哥，光跟他说烂树根的事儿？我已经说过了。知道高二公子喜欢种树，我该好好跟他讲讲怎么打除虫药，说不定他一高兴就把人放了。那他到底答应救人没？他硬是愿意的，可割除腐肉这事儿，由不得他一人决定。陈燕在哪儿？给我滚出来！四叔公怎么来我们陈家了？你姓陈，我姓周，谁是你四叔公？少攀关系！老头儿，你带着这么多人来我家做什么？你竟然对四叔这般不敬！周荣到底是怎么教你的？周荣不会教我带着一帮人去别人家惹事儿。你们已经混不下去，落草为寇，要来我们家抢劫了？小子，你找打！你敢动我一根手指头，我让你牢底坐穿！我就动你了，你能怎么样？我师从杨夫子，有2个进士出身的师兄，你可以试试是你的拳头硬，还是差役的刀硬。你怎么被他一句话就给唬住了？弄他呀！你们不怕，你们去揍他！你师兄再能耐，也不能纵容你抢周家的东西。趁周荣出事，你把他的书和银子都搬空了，你算什么读书人？东西是我爹给我的，以前那些东西是我爹的，现在是我的，什么时候成了你们周家的东西？分明是你买通恶仆，将东西搬走，竟还说是周荣分给你。如今被我们识破了，赶紧把东西都交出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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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这么多人闯进我家，想抢劫不成？陈燕侵占了我们周举人的银钱和书本，我们来找他，他拿回去。那是周举人给我儿子的东西，跟你们有什么干系？我们和周荣才是同族，你们陈家湾一个外姓还想抢吗？别跟他们废话，先揍他们一顿再说。慢着，我们虽说在你们陈族的地盘，可咱们是来拿自个儿的东西，你们也别欺负咱周族没人。你们周氏都欺负上门了，还指望我们以礼相待？那些书和银子哪儿来的？周举人分给我的。我们孩子说了，东西是周举人给他的，那就是他的东西，谁敢抢，我们就废了谁。我们走。这是周氏一族来惹麻烦。我让你说话了。小子乃是陈氏族人，若胆小怯懦，岂不是丢了我陈氏一族的脸面？往后遇到此事，该先去族里喊人。你一个孩子，在他们面前怎么自保？这是在咱们陈家汪，叔伯大爷们瞧见动静就来了，他们根本不敢动我。小子再次谢过大爷叔伯们的相互之情。大伙儿都留下吃顿便饭吧。就是撑个场面，又没真动手，哪能蹭你们的饭？走了走了。阿奶说你去高家找了高二公子，我才被放出来了。阿奶说的对，多谢救命之恩。你本就是蒙受冤屈，不该被关。你若有空，还是去看看周老爷吧。周老爷怎么了？他是涉案最深的人，总要多受些苦。燕儿，饭还没吃呢，
娘，我去周家湾一趟。回来后只喝了半碗药，便睡到现在。他们把我爹折磨成这样。夫人，高家来人了。老爷还睡着，若来的是男子，我如何露面？娘，孩儿是周家子孙，接待事宜由孩儿来。我和季白一起去，2个人有个照应。就派2个小孩来招待本少。周荣人呢？老爷在府衙大狱受了寒，起不了身，刚睡下。哼，我当他是在考会试，原来是忙着睡觉。高公子慎言，周荣好歹是个举人，你又算什么？也配来招待我？我去高府见高2公子时，并未被冷落。7公子如此瞧不上我等，想来应有功名傍身，不知是生员还是举人。掌管高家的2公子尚且以礼待客，7公子的意思是比2公子更贵重。我后年就要下场考县试，到时自会挣到功名。7公子怎能断定我们以后挣不了功名？须知科举一途，本就是朝为田舍郎，暮登天子堂。好，那我就看看你们后年能不能中县试。将东西一同带走。这是我们高家送来的，你们不要。我家清贫，受不起这些东西。你们想与我高家断义？7公子如此羞辱我兄弟2人，若我们还收7公子送来的东西，岂不成了软骨头？7公子要是不拿走，我兄弟2人只能亲自送还给2公子。爹是为高家受苦，高家却哪里把爹放在眼里？只要不撕破脸，高家就只能憋着气。只有爬得足够高，才不会被人轻易羞辱拿捏。2哥，他们实在不知好歹，咱家亲自送去的东西都退回来。即日起，1个月内不许你踏出家门半步。明明是他们的错。周荣为我高家受过，你却羞辱他，于高家名声大损，此为一过。陈燕不过7岁，就敢与我论进退之道，此等天资你贸然树敌，这第2。不能为我高家所用，就不能让他轻易长起来。世上泯扔的神童多得很。你中午也不歇？欠的比例，只能拿命补。读书不是把自己读废，出去，去田野走动。你这是破题破魔怔了。既然躺不平，那就往死里卷。周继白，去井边洗脸醒醒神。你不要命了！从今夜起，酉时熄灯，卯时起身。你还点？他睡了，不知道。我半夜上茅厕，瞧见你屋里亮，陈燕的灯我也一并收了。你污我前程。夫子说了，休息好最要紧。我这是为你身子着想。学生愿转诗为本经。好，陈燕，你呢？学生择春秋。春秋文字简略，微言大义，考题极难琢磨，且好的先生难得一见。学生又要劳烦先生了。为师的本经乃是诗，我已40有余，再研究春秋怕是来不及。苏洵27方苦读成大儒，黄忠6旬威震定军山，姜太公古稀建功业。先生不过40，正是当打之年。
我只离家几月，师兄竟好似老了10岁。陈燕那小子，择了春秋为本经。你边学边教，哪里来得及？你有治春秋的先生可推荐，好的先生早被望门大族抢去。以陈燕的年纪，只能靠我。只能苦你了。苦了谁？等我众会士回来，银子双倍还你。你要心中有愧，后半生多赚钱，好让我过上大少爷的日子。草木有本心，何求美人节？以你的资质，将来必有作为，切莫因意气之争摧残了自己。儿子知道了。今日去踏青。夫子，1年之计在于春，如此大好春光，该来发愤图强。你们再不给为师好生放个假，为师就要秃了。不过3千烦恼丝，掉了也就掉了。夫子孤身一人，何须介怀？你还在长个子，日日熬费心血，小心以后长不高。晒太阳长个子去。修远兄如此好诗，该被诗集收录，广为流传。你们可知此人是谁？他姓陈名燕，明年要下场考县试，扬言要赢我。谁不知修远兄才学1等1，他怕是想踩着修远兄扬名。陈燕文采斐然，何须踩他人？那就作诗一首，让我们评判一番。何须他出手？我来做一首足矣。意境差远了，不过如此。才名远播的高七公子，竟只敢跟8岁孩童比诗词。你不是自诩才华出众吗？怎么又拿年纪说事？高七公子大可四处宣扬你作诗赢了8岁孩童，我必自认输给了你。县试可不管年纪，我看你明年能不能中。阿健的战斗力实在强，吵架一旦自证就输了，要以攻为守，才能立于不败之地。写得太实了，诗要空，要让读诗之人自行想象，方才有美感。前世我是理科生，学的是公式，用的也是公式，诗对我而言太缥缈了。夫子，县试落了，文章火候到了，只是对朝廷政令知之甚少。你不该再居于家中，该出去走走了。你的文章大有精进，莫说县试，就是府试、院试也足矣。你2人回家歇10日年假，好好休息。县试作保要2两银子，往后花钱如流水，正好趁闲画漫画版《孟子》。自你的《论语》大卖，其他书房找人粗制滥造的，完全没法比。这孟子必定更火。先给你5篇，剩下的限课后再画。5篇100两，你的身价也该涨了。才读了2年多书就下场考县试，你们3房真是钱多烧得慌，保银就要2两，这就是把银子丢进水里不起泡。他要是真有能耐，怎么不去书院？杨夫子那是假装夸你儿子有天赋，骗你们的钱花。周举人夸赞杨夫子满腹才学，看来大娘比举人老爷还懂。考一场县试少说花3、4两，你们简直是败家！我们青梅在高氏族学读书，这次指定能中。你家的钱经得起这么造吗？还好我家有钱，还好我会赚钱。我头回做饭也没熟，后来做得多就好了。县试也一样，咱先试几回，等熟悉了就能过。看来娘压根儿就不信我能考中。
德寿就是太惯孩子，读了几天书就去考县试，我看就是去玩。清规读了这么多年，肯定是要中的。哎，供他可不容易，连家都散了。侄子肯定比不过亲儿子，咱也不勉强，自个儿卖地供呗。行，不给你留退路是吧？我记下了。大人，他就是陈燕，此子思想异于常人，若真让他考取功名，将来闹出事端，怕是要连累县尊大人。高二公子所言，本官记下了。客栈满了，让青鬼跟阿健挤一挤，堂兄弟一同赶考，住在一个屋里，还能相互照应。行啊，不过大伯，照应归照应，房间得平摊。一家人还算这么分家了的亲，不算亲吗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兄弟一场，在这关键时刻让青伟跟你们挤一晚都不行。大哥，你别误会，我是怕晚上打呼噜搅了阿晶歇息，这才特意咬牙订了2间房。要不我把那间让给青伟，这是您的房钱。一间房100文。老三，你现在倒真舍得！他走了。走了。不住在家里挺好，省得大房那些事儿打搅阿健读书。这6岁的身子个子实在太矮，看什么都费劲。陈燕，你看那边。青伟，昨夜可是没睡好？隔壁长工半夜换班，吵醒后我就一直没睡着，脑子发懵。闲杂人等止步，考生排队搜检入场。阿燕，进去后要吃饱喝好。爹，你放心，我肯定好好考。冤枉啊！这不是我的！你这混蛋为什么要夹带？你要害死同胞的人啊！脱衣，解鞋袜。行了。陈燕由领生张补作保。学生张补作保。学而不思则罔，县尊大人有劝学之心啊。未时刚至，这么早？等人数够了10人才能出去。总算有人来了。今年第1题简单，以修远兄的才学，想必文章已经胸有成竹。题目虽简单，但想写出彩并不容易。连修阳兄都觉得难，我第1个出来又如何？谁知道是不是交了白卷？燕儿，题都答完了。都答完了。乱写也算答完。又不是你判卷，怎么知道我是乱写？若县试考的是牙尖嘴利，你必定是暗示。那你必定不中。
爹，我饿了。高氏事大，不可开罪。完满严谨，条理清晰，实在该得暗手。可此人是高家特意招呼不取的。唯有此人破局。陈燕，请夫子指点。县试才考完，还未放案，你不在家歇着？我到底还是不如陈燕勤门，往后还要更加努力。你能做到这个份上，已经十分不易了。这钓鱼就如科考，虽早已准备充足，然世事难料。学生谨记夫子教诲。夫子为何不拿起鱼竿？让你们看看，机会如何从手中溜走。下次遇到机会，便要牢牢抓住。科举虽是登云梯，但失意之人也未必不能留名。天地浩渺，一个县试又算得了什么？若想过龙门，便不能只等机会。天地再大，你我也不过是池中之鱼。若只顾低头成长，也可能因一个鱼饵丧命。执鱼竿者也可能空手而归，执念太深，反伤自身。若鱼不喜一种鱼饵，那便换另一种。方法可以变，但目标不能变。过刚易折，想成事，须懂刚柔并易。陈燕，你真是……在河边烤鱼，还想让鱼上钩？夫子，这条大的给您。老三，快起来套车！里面有吃的，拿着路上吃。若发榜日早起便能上榜，我宁愿一夜不睡。二哥，我果然是暗手。不错。陈燕在哪儿？高公子，陈岩在这里。这是我儿轻轨，在高氏族学读书，先生都夸他文章不错。县试中了吗？这就看吧，这就看吧。我没中。家里供你这么多年，你竟然没中！许多人考几十年也未必中，你年纪尚轻，考不中也是常事。陈燕，你考前说的那么好听，如今榜就在这里，你中了吗？中了，第50名。你何时看到？我一直站在这里。我是营字6号房，侧号也是你安排给我的。不过最后一名也值得炫耀。若我姓高，我也会是暗手。我不姓高，所以拼尽全力才能中县试第50名。你若不姓高，又能不能中县试？说得好！这是朝廷的县试，还是你高家的县试？我们要看高家的文章。将他抓下。高家能堵住我的嘴，能堵住悠悠众口吗？我辈读书人，当守本心，不畏强权。
到底是谁敢伤两位公子？县尊大人，他们要反了！不过是落榜世子情绪激动，圈攒一番即可。二哥，他们打了家丁！闭嘴！此事劳烦县尊处置。本内之事。住手！你们为何闹事？高家族行凶，我等如何能忍？县尊大人乃一县父母官，难道也要惧怕高家？中了！老陈家有人中了！中了！青维，我就知道你有出息，真中了县士。中了县士还这么沉稳，不愧是读书人，将来定能再中府士。六叔公，您弄错了。怎么？虽是第50名，也是县士重榜。中了就好，都是老陈家的孩子。六叔公放心，我定会继续努力，考取府试。大伯，大家送送你。不用，我自己会走。既然他们想看文章，那便贴出来。文无第一，他们即便觉得自己的文章更好，也无法定谁高谁低，藏着反倒容易让人生疑。陶大人，您很看重陈岩。陈燕虽不算优秀，但文章锐意进取，怕是往后才名传开，我等声名必然受损。偏远县城罢了，纵有才名，也传不远。县尊大人，外面的世子又闹起来了，说陈燕文章当居暗首，不该排在第50。如今取中陈燕，还能说是我看重文章？若不取，只怕事情更难收场。县尊大人公务繁忙，我等便不叨扰了。阿燕中了县士，将来肯定能成秀才。族里商议，奖你银子2两，安心读书。多谢族长，4月府试，我定当尽力。都散了吧，莫扰阿钱读书。娘，府试我一定过，往后3房不会再任人欺负。府试将近，房间紧缺，1晚200文。200文，2个月光住宿便要12两。三件，东阳知府王申主持府试多年，许文重在朴实，府试600人，只取50。陈燕已被高家盯上，你们2人不可松懈。县试未征到暗首，府试不能再有失误，请夫子放心，这次府试我必过。这些文章皆是王知府会试文章，半个月内你们要全部背熟。夫子，此时改文风会不会影响文章？先看看。文章写得再好，若主考不喜，也难入榜。10日足够。这里可是有101篇文章，10日背完，剩余时间才能练文章。季白若觉得难，可放宽至15日。我也10日完成。夫子，我已经背完了。8天，比预计快2日。有什么感悟？王知府不喜华丽文章，他看重的是实干。不错。季白，你呢？学生只背下61篇。王知府任东阳府5年，治水5年，是个做实事的人。他的文章虽不华丽，却有赤子之心，所以他选的人更看重能力。想迎合他的喜好，不只是改变文风，更要想清楚为何参加科举。
以前考科举，只因这是改变命运的路。可若真的入仕，我又该做些什么？如今什么人都能叫神童，平兴县那位陈燕不过如此。听闻他的文章也没有多惊艳。圣人有云：非礼勿言。背后议论他人，岂是读书人所为？你就是那个神童？他才是陈燕。神童之名，不是谁都担得起。平兴县把这样的人捧起来，说明无人有才华。既然如此，不如拿文章出来，让大家看看谁更有资格评价他。我等来自宁虞县。你说平兴县才学不过如此，是你一人之言，还是宁虞县所有狮子之言？我一人所言又如何？既然如此，你便是认为自己的才学胜过整个平兴县。此次府试，你的排名也必在所有平兴县士子之前。我并未如此说。既不敢如此，又有何资格嘲讽平兴县士子？年纪轻轻，如此锋芒，未免太过。以德报德，以直报怨，这个道理兄代可明白。我平兴县士子能有今日名声，是因为不畏强权、不惧不公的气节。阿燕，你竟几句话就让他们说不出话？你倒是有胆量，竟都敢冲上前去议论。听说平兴县陈燕又替本县世子证明了，如此年纪却敢直面强权，实在难得。相比之下，高家那位案头，七公子先回府吧。在平兴县受辱，到了府城还如此。吃这个吧，客栈里的东西不可轻信，若出了问题，府试便毁了。你不要命了吗？燕郎，你出来见我！你若不出来，我便不活了。燕郎是平兴县陈燕，我不认识他。陈老爷，那姑娘找你，要不下来见见？读书人怎能做出此等事？还不快下车！燕郎，你我曾有情，如今却装作不认识我，为何如今躲着我？我根本不认识你，我怎会认错？你的毫笔上还刻着我的名字。你看清楚了，骗你的人真的是我吗？不用看了，我是周继白，并非陈燕。你连人都认错了，还攀扯什么好笔？那一晚天色太黑，我只顾着与你情意绵绵，并未看清你的长相。那你怎会声音都听不出来？你太久没来找我，我记不清了。连长相、声音都不知道，为何会舍得将全部积蓄尽数给出？府试在即，当众拦车，怕不是故意阻拦陈神盟参加府试，就用如此龌龊手段坑害世子。算了算了，莫要与女子计较，赶紧走吧，别误了府试。若今日不是祭拜，我名声尽毁，何能算了？风月之事最难说清，此事必不能就这般算了。你我读书人该有气量，何必与一凄苦女子计较？兄台好度量，若他今日败坏你名声，
不让你参加府试，不知你还能否如此大度？俗话说，好男不与女斗。若兄台愿放弃府试，亲自将他送走，此事我便算了。此事与我何干？任别人使你是圣人君子，损自己利益便睚眦必报。你这等无耻之徒，我不屑与之为伍。劳烦夫子帮学生看住此女，待府试考完，将其送官。你安心复考，其余交给为师。是。县试加府试已经2次了，说那女人也是高家安排的，高家真不是东西。忽尔尔与之，行道之人福寿；出尔尔与之，岂人不屑也？高家对周荣施恩，又要周家世代当牛做马，我拒绝。竟在睡觉。终于坐不住了，必是。见过通判大人。臣子5号房的考生如何了？他一直在睡觉。睡觉？不到50他便躺下，一直到第1场结束才离开。唉。二公子，那陈燕怕是知晓自己才疏学浅，放弃府试了。你可知他县试总能在5时就交卷？府试比县试难许多，纵有人提早交卷，也多是未时。无论他是否答完，答卷也该毁了。二公子放心。听说了吗？这姚姐竟想攀扯神童陈燕，供一个读书人出来何等不易，真要被他污蔑，可是要毁了前程。为何污蔑我？请将我送官吧。怕是我前脚将你送官，后脚你就被人救出去了。你说的什么？我听不懂。不懂就在这儿慢慢想，慢慢懂。府试还有2天才结束，我也没有余力管你。那今晚怎么办？要不拿绳子把他绑在大堂，不怕他跑了，也不会辱没我们的名声，一举两得。我一个女子，夜晚被绑在客栈大堂，那是何等凄惨！你怎么就能想到这么好的办法？大概是聪明吧。还是让那女子住为师的房间，为师睡大堂。哪有夫子睡大堂，学生睡房间的道理？万万不可！夫子与我同住吧。正是府试之时，你要休息好才行。此女子构陷我在先，理应她睡大堂。女子独自在堂屋何等危险，纵使她有过错，也该官府定罪。此事就这般说定了。你们近日未曾出门，这笔上怎平白无故多了女子的闺名？今日考场上，那衙役就不对劲，高家是下定决心不让我过府试。县试、府试最容易动手脚，一旦过了府试，到了院试，就全凭实力了。正因此，高家必定手段频出。我不过是拒绝入高氏族学，
高家竟动用如此多资源来阻拦。夫子放心，学生先养足精神，应付明日府考。无一能入眼，全是毫无意义的华丽词道堆砌。大人，此子乃是平兴县暗肘，若触落，陶志令便要在同僚面前抬不起头了。赵通判跟高家走得很近，平兴县的陶县令不会无缘无故点一人做暗手，此人又姓高，下官只是有所猜测。赵通灿究竟是吃谁的粮，当谁的差？吃的自是皇粮，当的也是皇差。吃的既是皇粮，就该为君分忧。如今首要之事就是为朝廷选能才。赵通判可知？下官受教了。咦，此文不错，虽瞧着有些稚嫩，却满腔热诚，难得的赤子之心。周继白不过9岁，竟能写出如此文章，此卷必须选中。果真是篇好文章，果真是篇好文章。此文条理分明，环环相扣，实在不可多得。文风淳朴，隐隐已有大家风范。这文章文风与王申如出一辙，观点也投其所好。这些人夸文是假，拍马屁是真。赵通判以为此文如何？下官以为此文章实在难得，该当暗手。还有2场未考，如今便点暗手，太早了。赵通判竟已迫不及待要点暗手了。看看是何人如此得赵通分别闪时，又是只有9岁。此子正是平兴县有名的陈神桃。本是我认上神桃，点他为暗手，却势必要与高家对上。赵通判果然好眼光，竟发掘了一名神童。此子文章虽好，年纪太小，若点为暗手，恐恃才傲傲，不如将他触落，磨一磨性子，方能成朝廷栋梁。赵通判已有爱才之心，想到要培养栋梁了。只是他乃农家子，家中攻读不易，若将他触落，家中以为他无资质，不公了，岂非我等代朝廷，代君父？众位所言甚是，只是此时才第1场，点为暗手确实过早。赵通判言之有理，此事之后再议。第2场，必要拦住陈燕。若能将程文之染湿，开始动了。只要我小心，他们断不敢进后舍回旨。衙役回我程文旨！我的程文旨，我的文章，竟敢扰乱科考，以舞弊罪论处。我等奉皇命复考，衙役陷害我，大人不问青红皂白就要抓人，是要包庇扰乱考场之人吗？哼，考场喧哗，本官就拿你。高家手眼通天，都能左右府事。为何如此喧哗？此子得了失心疯，在考场胡言乱语。大人明鉴，学生正答题，衙役拔刀要杀学生。来人，将他们都带走。大人，我文章在草纸上已写完，请与我一同带走。是你扰乱考场？大人，学生若不如此，怕是还未见到大人就已然毙命。你闹如此大动静，是为了见本官？学生如此行事，实属无奈。你且说说，有何无奈？学生在府室中，校舍屋顶只有1半瓦片，春雨一旦下下来，便是烟雨连绵，考卷必保不住。你如此大闹考场，就不怕本官治你的罪？府台大人自上任以来，所做皆是为改善民生。学生知道您是清官，是好官，必能明察秋毫，为民做主。程文旨已被毁，你如何交卷？学生已在草纸上写好，恳请府台大人格外给学生程文旨登写。你既如此有信心，便默写出来。多谢大人。来人，去笔墨来。来人，送他出去。他就是那位陈神荼，他不是扰乱考场吗？怎么被放出来了？难道真是被衙役陷害？陈燕3场文章都极好，该为暗手。此子品行有失，绝不可为暗手。何况他出了好社，文章究竟是他自己做的还是旁人做的，谁说得准？哼！当日我亲自收他草纸，与他在府台大人面前所做文章一字不差。
如此还不足以证明吗？此子侍帖师写的全无离奇，与他人相差甚远。府试也是考试贴诗的，此子便得变第二。府台大人，若此子排名第二，又有谁能排按手？单论文章，陈燕就是最好的。此子年纪尚小，又能做出大闹考场之事，性子也该磨一磨，方能成才。他们是昨夜就来了。都排好，默挤，榜位贴，谁敢闹事，压下去。挤进去也未必看得清。可今日放榜，榜贴出来，早晚有人带消息回来。揉了，走吧，回客栈。有这功夫，不如先画2页。府试花销太大，得回血。几位相公慢些，这边住着人呢。陈兄，那高修远竟又是暗手，高家简直权势滔天。许是他文章写得好。好什么？华而不实。榜下文章贴在一处，谁看不出陈兄之文胜他10倍？在下才疏学浅，能中府试已是侥幸，哪里敢奢求暗手？倒是诸位仁兄皆有真才，只可惜遇上高家。诸位慎言，官府自有公断，只是读书人一腔义气，总该为公道留一口气。走，去看那篇暗手文章，还能被夸到几时？你方才分明是在添火，火本就在他们心里，我不过借了点风。走，去见夫子，顺便告诉他我们已是同生了。夫子，学生与周继白已是同生了。不错。当真？我也中了。第37名。往后还有院士，中了生源，方真正算有功名在身，切莫松懈。学生谨记。暗手是谁？高修远。高家实在贪心，连府暗手也不放过。以高修远文章得不了府暗手，高家行事如此霸道，必招世子怨敌。夫子料事如神，平兴县世子们已怨气冲天，方才还想推我出来。你到底年幼，一线世子表率，你还不够格，推辞是对的。可高家在风口浪尖上，学生想再加把火，小心引火烧身。学生就算后退，高家也不会手下留情。府试那日的女子刻字好笔，半片瓦的好射，还有衙役手里的刀。想好了就去做吧，已经得罪了，也不怕多一遭。陈燕，你准备怎么办？我被人污蔑，险些毁了名声，当然要报官。府试考完了，榜也放了，再拖下去，那女子可还要多吃不少口粮。中了，七少爷是暗手。本少果然才学不凡，那些府试考生也不过如此。少爷文才过人，暗手自是手到擒来。陈燕中了吗？中是中了，可哪能跟少爷比？您可是暗手。多少名？第2名，比您差远了。又在我旁边，县试如此，府试还如此，他一个农家子，凭什么？二哥，你不是打过招呼？为何陈燕还能排第2？连敲门的规矩都不知道了。进。我们高家连一个陈燕都拦不住吗？你是府暗手，照样压过他。王申根本不把我们高家放在眼里。你觉得该如何？把王申赶出东阳府，再革了陈燕功名。一府之府，不是你一句话能赶的。不过嘛，若他自己不干净，便怪不得旁人。二哥要怎么做？陈燕县试才50名，不足2月便府试第2。那些读了10几年、几十年之士子，会没有想法？让他们都去盯陈燕，谁还记得暗手？此事你莫插手，若叫我知道话从你嘴里传出去。二公子，不好了，陈燕把咱们高家给告了。怎么回事？陈燕把一个叫暖烟的女子送去府衙，那女子听说要坐牢，就供出是高家下人指使。府衙来人要领导管事问话。备车，去府衙。刚放榜就报官，莫不是有大事？听说牵着高家呢。今日刚放榜，陈小公子便报官，怕不是仗着刚得同生功名，在此随意攀咬。学生是否攀咬，大人一审便知。倒是学生名声险些被毁，若不报官，岂不正后之人的意？民女不敢撒谎，是有人银子去坏会坐牢，民女愿招。单凭一个烟花女子几句话，便要拿高家管事问问？本官只问案，不问门第。学生也知道，一个小小女子怎会正好撞上学生？怎会正好闹到世子面前？又怎会正好供出高家下人？本高管事上前回话。大人明鉴，他定是不服我高家七公子得了暗手，压他一头，才随意找个女子攀咬于我。小的从未见过这女子。此事牵扯高家，不知二公子可有什么说的？但凭大人审理，若真是我高家下人所为，
高家必不轻饶。大人，学生有话要说。陈燕，你还有什么说的？高家二公子高明远乃一介白参，为何能坐于公堂？我二哥到哪儿都是座上宾，与你何干？大梁律例明写，只有生员可见官不贵，只有举人可坐于堂上。高明远一介白参，凭什么能坐？你莫要太过分！我不过背诵大梁律例，过分在何处？今日这公堂坐不坐，不在我，在二公子。蒙府台大人高看此作，在下无负小手，还望府台大人撤下椅子。我已站起身，不知陈公子可有证据证明此事是高家所为？若说不出所以然，便是诬陷高家。我高家虽比不得九卿家族势大，也不是能任人随意欺辱的。陈岩，你可要想清楚。我何曾告过高家？你明明告了高管事，告他不就是告我们高家？高七公子的意思是一个管事就能代表高家，还是说高管事所做一切都是高家指使？这就是东阳府暗招，连自家管事算不算高家人都说不清。陈燕，你可还有其他证物证？大人，学生不过被此女构陷，报案只为保全名声。至于高管事等人，皆是此女招供，学生此前并不知晓，自然拿不出证据。既无人证物证，此女攀咬便坐不得数，还望府台大人严惩恶意攀咬之人。暖烟，你辱没东阳府同生名声，又随意攀咬他人，可知罪？大人，奴家与陈童子从未见过，何苦害他？是高管使说高家要对付陈同生。大人，他胡说，小的根本没见过他，他是为脱罪乱咬。大人明鉴，奴家是烟柳阁花魁，高管事多次点奴家作陪，妈妈和姑娘们都能作证。他替二公子办事得赏的一盏灯，如今还在奴家房中。来人，去烟柳阁取证。是。问暖烟与高管事之事，敢隐瞒，按妨碍公堂论处。官爷饶命！高管事常来，点的都是暖烟，他迷暖烟迷得紧，还送过一盏好灯。就是这个。是，那夜高管事走后，暖烟还拿给我们瞧，说是二公子赏给高管事的。烟雨阁上下都知道，官爷，我们不敢说谎。都随我回府衙作证。你们在本府面前照实说。回大人，高管事却多次来烟柳阁，专点暖烟作陪。完了！如今这形势，今日案子必是要判的，否则御史弹劾本官的折子很快就要到内阁。二公子，您看，还望府台大人稍等片刻。无妨无妨。二少爷，救小的！大胆恶奴，竟敢打着高家名号出入烟花之地，是谁指使你诬陷陈同生？没人指使，是小的自己干的。小的见陈燕屡次对二少爷、七少爷不敬，才想替少爷们出口恶气，找了暖烟行事。弃车保帅，倒是说。府台大人，此事已明，是我高家恶奴所为，我高家绝不包庇，还望大人严惩。如此明事理，本官甚是欣慰。按大梁律例，见及辱公明者，主犯杖30，从犯杖10。二少爷，二少爷，饶命啊！家家臣子何干扰？这里未必只有恶奴。从犯暖烟，杖10。如此为人，施办下去，怕是会退堂。陈同生，府台大人，请你后堂说话。你真有能耐！仰仗作诗，公正廉明，爱民如子，学生方才敢报官，为自己讨回公道。合着本官点你府事第2，你便这般报答本官？学生不敢。自古神童众多，真正做出一番作为的寥寥无几，你可知为何？学生不知。因他们年少成名，便自负，便不敬畏权势。他们却不知，只有才学保不住自身，在权势面前，神童与目不识丁的庄稼汉并无不同。学生受教了。君子报仇，10年不晚。韬光养晦，待你有能力与之对抗，再出手方是明智。多谢作师指点，学生此番也不过求自保。自保？若今日学生不报官，明日便会有人说烟花女子拦我马车，是我品行不端，再传到学官、书院考场，学生名声便毁了。学生出身寒门，功名是唯一活路，有人要断这条路，学生不能等10年。你今日让高家断尾，高家必记你。陈燕，你保住了名声，也惹上了祸。学生明白。你最好是真的明白，回去后少出风头，多读书，下次未必有公堂和众目护着你。学生谨记作师教诲。
陈燕，寒门出一个读书种子不易，别折在一时义气上。学生不会折。高家那边怕是不会善良。德寿家的，你可真有福气，生了这么个会读书的好儿子。多少人读一辈子也考不过县试，你儿子9岁就中了，真了不得。府试哪那么好考？阿健就是下场试试。府试比县试花销大多了，弟妹家底掏空了吧？地里刨食，终究是供不起一人读书的。听说县试就得3、4两银子，府试花的不是更多？德寿分家时也没分到几个钱，怕不是这一回都花光了。到底是年轻才当家，把钱丢水里不起吗？以前说我们科代要分家，人家单过后天天吃干的，隔3差5还吃肉，日子是过好了，哪知道为以后打算啊？省衣有衣穿，省饭有饭吃，德寿家的日子是省出来的，可别把家底都折腾光喽。各位奶奶婶婶们不用费心，小子能挣钱。都累瘦了，得杀只鸡给你补补。你一个读书人，也就靠着抄书能赚点钱，够你考科举的。1个月也就挣个1、2两银子，堪堪够我读书考科举。1、2两银子，你上哪儿赚去？农户1年到头也就攒1、2两银子，燕哥的边读书还能挣这些？阿奶没告诉大娘我的话很值钱。要是早知道，打死也不分家。燕哥儿，你那话是什么话？孩子孝顺，自个儿苦着呢。每天读书够累了，还要熬夜画画挣钱。回家，娘给你杀鸡。啊，可算醒了，你再睡下去，娘就要去找个大夫来瞧瞧了。他睡了1天1夜，肯定是饿了。你赶紧把炖好的鸡汤端过来。1天1夜。你们这么看着我做什么？儿子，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。你比爹有学问，咱这回没考上也没事儿，当是长了见识。再学几年，咱再下场。阿健，你才多大，考不上就考不上呗，咱吃好喝好就成。我中了，府试第2名。中了，你真中了！知府大人亲自点的府试第2，已经贴榜了。这么好的事你怎么不说？你们也得给我机会说。娘，大清早嚎什么？阿燕中了，府试第2名，咱3房出童生了。娘，阿燕真中了，这鸡我杀，你赶紧去给祖宗上香。组长，组长，开门！德寿，大半夜的出什么事了？我儿子，是我陈德寿的儿子陈燕中了童生。童生，老陈家出了童生，快去叫上村里人去祠堂。这么大的喜事，必须摆流水席，把外家的姑娘们都请回来。摆，都听组长的。组长，6月的院试，我想下场一试。好，好，从今天起，谁也不许打扰陈燕读书。德福，你听见了没有？听见了，侄儿前程要紧，我哪会不知？你要是再不来，我就真要去你家打地铺了。你来了我也不画，读书要紧。说得对，画画终究是小道，仕途才是正路。你已是童生，前途无量。给多了，市面上已有不少孟子，你莫要亏本。你如今是童生，身价自要涨，论做事10个你也比不过我。九渊，抓紧画下一本吧，全大梁的启蒙幼童都等着你。这孟子经义画的真好，看一眼就记住了，比那些画本还好看。掌柜的，给我来一本。怎么卖完了？我家孩子就等着这本开蒙呢。正在加印，各位稍安勿躁。九渊啊九渊，你这名头怕是要传遍大梁了。院试由提学官何若水大人主考，何大人可是镇江士林的大宗师，容不得半点马虎。夫子，是不是比府试更难？上次府试险些被人算计，此番宁可住得远些，也要避开麻烦。从今日开起，你2人专心备考。季白的父亲游学未归，你母亲那边我会照应。多谢夫子。何若水乃是永安6年一甲榜眼出身，文章享誉诗林。我头一回看他的文章，便惊为天人。一甲榜眼，这会试殿试联结，含金量实在高。提学官掌管一省学政，可考核选拔生源，亦有权力剥夺范氏生源功名。于生源们而言，提学官比主政官员更让他们畏惧。我等的文章若是送到他面前，岂不是班门弄斧？他任镇江府提学官已有3年，见过无数考生文章，自知院试考生的水准。你们也别太忧心。
这等瑰丽乔凤珠，我的文风偏实，师傅本就不佳，要写这等文章实在艰难。我的文章虽没你立一身，比你的不进就华丽些，做好自己便是，不至于被踢落。季白的文风却有些偏大宗师之风，这个月多练练，阿烟莫变，按着自己质朴的文风来，再好好精进。文章好坏，大宗师还是能分辨的。一个月，灯未灭，笔未停。这就是东阳府市按守平兴县按守的文章，这等文章竟能当按守，怕不是高家的人。如此按守若推去考乡试，可真要惹天下士子讥笑了。本地官员们竟就这般屈服了，取重的怕全是那些大家族之人。引人入胜，竟将孟子经义讲得这般明白精准，必是对孟子烂熟于心之人。九渊若此人能入提学道衙门，必定能极大促进镇江省的教育。来人，大人，待到院试结束，派人去寻9此人前来。是。到了贡院就好生考，这几个月你写的文章比旁人3年写的还多。夫子放心，弟子已尽人事，剩下的听天命就是。安平县考生列队搜检。船长，进去吧。还没凉快够呢。此题做过，全新的破题。贤者拖延临意之可虞，将以闻大夫兴师之非也。这鬼天气，怎么说变就变？幸好保住了，糟糕，发烧了。此次院试文章不合主考官心意，这试题师就得拍对地方。朝廷教化之功，大宗师最在意这个。总算答完了，可以交卷了。这么烫，季白，快先上车。今日药房大夫都被请走了，药也没了。城主，我们先回家。喝了姜汤应该会好一些，这聪明脑瓜子可不能烧坏了。好些了，温度退下了。总算是好些了，先默写好，等等让夫子看看。明日就是再赴，你不好好养着，再赴可就危险了。你昨日答得如何？答卷被雨水打湿了，此次怕是过不了。我用被挡雨才保住卷子。难怪你病了，文章做得如何？8成把握。夫子，这是我此次的答卷。此次院试你定会中。堆积词草，立意一塌糊涂。落卷。如此学问送去乡试，岂不让我河浊水名声扫地？咦，难得竟有如此气节，不迎合本官，好风骨。将此人的其他造卷都找出来。确定是同一人？大人，无误。好一个有风骨的世子，竟在试帖室里吹捧本官钻营投机。若因试帖师便压此文，本官与那些为大家族开方便之门的官吏何意？如此毫无风寡之辈，竟为暗手，实乃士林之耻。陈燕是何人，竟能高中暗手？此人乃是平兴县人士，东阳府市第2。东阳府文风一向刁我，何时能出暗手啊？听说崔正义等人的卷子被雨水打湿了，早早被落了卷。此子不过捡了个暗手。此前我东阳府中乡试者足有4人，如何能称得上文风刁贵？陈燕乃是凭借一篇篇好文章，方才夺得府试第2名。你们又得了第几？诸位妻子，诸位
位世子，切勿吵闹。世子，速去禀报大人。谁敢再闹，本官必严惩不贷。陈燕乃是本官亲自点的暗手，你们这是怀疑本官？学生自是信任大宗师，只是不知学生的文章比暗手陈燕差在何处。你是何人？学生安昭县李景明。你的文章虽写得好，但犟气太重，缺了真情实感，你必定不服。那便自行与暗手的文章做对比。来人，将前10文章贴到白墙上。是大人。暗手何在？怎能不见人影？大人，绑下右他闹起来了，都在找陈暗手。他却连绑都不来看，去将那位陈暗手请来。是。大人，院士暗手带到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见过作师。你是平兴县陈燕？回禀作师，学生正是。9岁小儿竟能写出那等文章，你可知在试帖诗中奉承主考官会被血子所不齿，更会为主考官增添污名。学生只是感念朝廷的教化之功，又因大宗师为教化所做努力，有感而发。若因大宗师是主考，就不可将心中所想抒发，岂不是自欺欺人？今日放榜，你为何不来看？红榜贴在贡院门口，往后都可看，又何必急于一时？以你的年纪，打好根基比过早入仕途更要紧。先好好入官学读几年书，千万莫要过早参加乡试。多谢大宗师指点。去吧。怎么样，暗手？院士暗手？那你岂不是林生了？我此次不中，若3年内能过院试，就能与你一同乡试。此次时运不济，下次你必中。好，季白也莫要气馁。走吧，回家。各位若想从此处过，就乖乖将身上的财物都交出来吧。我们是复考的士子，还请各位高抬贵手。既是复考士子，怎么不走官道，偏走这等乡间小道？院士已考完，便走的小道。原来只是院士，那还算什么复考士子？识相的把值钱行当都拿出来，别让我的刀亲自问你们要。将身上的银子都拿出来。你还有多少银子？还有32两。送过来吧。快些给他们吧。亚圣有云：君子不立危墙之下，银钱给他们，往后还能挣，切莫执拗。土匪不抢钱，故意站着看戏，他们不怕出现变故。那领头之人更是镇定地指出，院士不算复考，在大梁懂律法者多是读书人，落草为寇者怎会精通律法？我把钱给你，你会让我们全虚全伪离开？你要留下点物件，只需要你一条手臂即可。我的手要握笔，不能留给你。那可由不得你。人多敢拼，却缺一个出手的理由。谁能抓住这2名土匪？我这100两银子全是他的。1天30文，1个月不到1两，够起青砖大瓦房了。干不？干！都不要命了是吗？若我们死了，就是高士时高监所杀。什么？大梁律法规定，抓获1名土匪山奸，赏银2两。些许银两竟就让这么多人出手，论把控人心，为师不如你。方才所说与高监有关，他们会怕；与高监无关，他也得查清楚。他们这一愣，才有了可乘之机。走吧，父子。那这2人，让大家一起将2人送去府衙。 9岁院暗手，本府今年总算能在同僚面前抬头了。府尊老爷，出事了，有人被土匪抢了。是谁？陈燕，就是府试第2名，如今院士暗手那个陈燕。召集府衙衙吏，立刻救人。不，土匪凶悍，怕要调府兵。不用救了，人家把土匪送到咱府衙门口了，正等着领赏银呢。谁把土匪送来了？陈冲子领着一群百姓，押了2名土匪，就在门口。老爷，咱大梁真有一个土匪值2两银子的律法。你身为造诣，竟不知朝廷律例。走吧，本官亲自去看看。
学生见过辅尊大人。本官还未恭贺你得了院按手。院按手，院士第一，已经是秀才公了。学生本该登门道谢，奈何路遇匪寇，幸得诸位壮士挺身而出，将其制服。学生不敢耽搁，便与壮士们一同来了府衙，还望作事莫怪。土匪作恶多端，竟连秀才公都敢抢！来人，将他们押入大牢，择日严审。辅尊大人，这些壮士冒着被砍杀的风险制服持刀匪徒，为东阳府安宁出了大力。按律给赏，银钱发下，由他们自行分配。谢辅尊大人，谢秀才公。进府坐坐吧，也让本官好好看看咱们府的案手。院事已过，接下来如何打算？学生年纪尚幼，想先入府学读几年书，再参加乡试。你肯沉淀，很好。少年得势最怕浮躁。周继白，你不足10岁，能中童生也已难得，一次不中，不必颓丧。本官修书一封，你与陈燕一同入府学，苦读2年再考。学生谢辅尊大人。杨夫子有大才，能教出他们2人东阳府之幸。老朽不过尽教书本分。作诗心系百姓，学生有一事不明。你说，东阳府连土匪拦路都成常事，百姓闻匪色变，作诗为何只盯水患而不理匪患？东阳府山多水多，剿匪并非易事。府兵未动，匪徒早不知窜往何处。水患就在眼前，治好了，百姓便可免洪涝之苦。百姓能遇到作诗这般为民谋利尽的好官，已是极幸运，哪里敢奢求弯厚的父母官，都如作诗一样。学生听村里人说起作诗，无不夸赞治水有方。这2年河水未再泛滥，作诗还可在东阳1年，若再解匪患，便是东阳百姓大幸。作诗一心为民，若只造福一方，未免可惜。若能再进一步，入中出，造福的便是天下百姓。东阳匪患是陈歌救急，并不好处理。光靠作诗一人自然难，若再加上整个东阳府的百姓，匪土必无处遁形。孩子不懂这些，知府大人莫怪，我们先行告退。你说辅尊大人会愿意剿匪吗？若已经服老，便不会。这话怎么说？治水可得上考，或平调，或升任地方。可若再加剿匪，功绩就大了。王知府若还想往上走，这便是机会。你究竟是为辅尊献计，还是为自己报仇？学生不想瞒夫子，两者皆有。王知府是好官，能升上去是百姓的福气。见父回陈家滩后，见村人草鞋破烂，丰年尚有老人冻死，若遇灾年，又该如何？若辅尊不办呢？等下一任知府来，我还献议，但要让人听，需自身有分量。一个秀才不够，至少要中举。你可知养寇自重？东阳匪患多年，盘根错节，未必是王知府一人能撬动。历任官员难道都不想要这份政绩？夫子可知，百姓乃汪洋大海，根扎得再深的树也能被冲倒。倒是为师着相了。王知府在东阳5年，清誉深厚，若他出面再许以重力，百姓未必不动。夫子思虑周全，学生不过一腔孤勇。今日也确是孤勇，稍有差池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当时若那些劳力怕了，我身上怕要多几个血窟窿。可匪徒本就是冲我来的，求饶无用。既然他们要毁我，那我便拼一把。3年后乡试，我必要中，否则那些匪徒还要多逍遥几年。3位客官，住店。3间上房，明日一早出城。今日先住一晚，明日一早等送客的牛车到了，就各自回家，好好休息。上房3间。你先上去，我和季白的牛车等等就到。拜别夫子。秀才公回来了，秀才公回来了。六叔公，好，先回家，先回家。秀才公回来喽！大家快来看呀！真是燕哥，咱村出了秀才公了，好，真好，咱们陈氏一族可村出了位秀才公。开祠堂！昨儿府城报喜，得寿家的燕格格中了院士按手，如今已是秀才公。昨儿燕哥哥没回来，祠堂未开，今儿秀才公归乡，咱们开祠堂告慰祖先。各位爷爷叔伯，小子侥幸为咱族里挣了个功名回来。燕哥能挣到功名就是有能耐，哪是侥幸？我早瞧出来了，燕哥白白净净，跟村里皮猴子就不一样。读书费钱，赶考更费钱。德寿一家供出秀才，家底子怕也空了。咱族里终于出了能人，不能埋没。往后燕哥哥数生赶考盘缠由族里出，大伙儿愿不愿意？公，秀才公不能困在这1亩3分地上。咱陈家湾这么多户，还供不起一个读书人。好，我不愿意。陈德夫人呢？
德福在县城上工回不来，我替他来看看。祠堂擂鼓，族里男丁到场，陈德福来不了可以，此地却不是你一妇人能来的，更轮不到你说话。可我家也要出钱。再敢喧闹，我就替德福休了你！还不走？陈燕便是我陈氏一族的希望，谁拦他前程，便是拦全族前程。后辈陈乡族长陈炳炎敬告列祖列宗，我陈氏一族后生陈燕高中院士暗手，以示连声。今日领全族于此，敬告列祖列宗，以慰在天之灵。拜先祖。起！以告慰先祖，便该宣告10里8乡，摆3天流水席。我去借桌椅条凳，我管他往出还得杀2头。燕儿，爹这一辈子没想过有今日。爹，今日才是开头。陈族长好福气啊！院士暗手，还是林生，陈氏这是要兴旺了。同喜同喜，燕哥哥争气，也是祖宗庇佑。前些日子还是童生，这才几个月，竟成秀才公了。陈暗手，恭喜！季白，坐。今日不论名次。我给燕儿准备了些布料，给燕儿做2身新衣裳。这料子太好了，使不得，使不得。我养了燕儿，也算他娘。如今连几匹料子也不能给了吗？倒是季白在陈家这些年，跟着受苦了。我瞧2个孩子都养得好，都是一家人，不说2家话。寄送了，娘就收着，2家不用太推辞，免得生分。给我做1身新衣就够，剩下的给爹娘也做衣裳。秀才公的爹娘总不能让人瞧着寒短，全村都吃席，就咱大房不许去。谁让你当众多嘴？族长开了口，你拦得住吗？你让我以后怎么在族里见人？咱家为了供青梅，早把底子败光了，如今还供着川子，哪儿还有钱供一个外人读书？他现在是秀才公，是领生，你一句不同意，叫全村笑我没眼光，把有出息的侄儿得罪死了。不就是中了个秀才吗？咱川儿读几年也能中。族里偏心陈燕，他们瞧不起我，就是瞧不起你陈德福。蠢，就算不愿出钱，也不该咱们先跳出来，该让别人闹，咱们再附和。一个陈燕，竟把你踩成这样。此去府学，要照顾好自己。放心吧，娘，我走了。你不用费劲了，府学的教义无法参加科考，待在府学不过是为了混口饭吃，不会受累教导学生。你是李景明，与你同一批参加院试，你可还记得我？当然记得。那我是多少名？打破砂锅问到底，可不是明智之举。我是第2名，输给了你。哦，我记得你就在我名字下边，很厉害。乡试时我必不输你。哼，我以拜当代名儒无眼为师，你若只靠府学教义，必会输给我。那你要努力了，想要赢我的人挺多的。怪不得这段时日连着请教了教义多次，都被不耐烦的打发了。府学有书却无师，想赢就不能等人来教，我得自己找夫子才行。你们不是在府学读书吗？怎么跑回来了？请夫子与我们一同去府城。你说什么？我2人入了府学才知，教育们并不费心教导，只拿着书念罢了。各生员都在府学之外有名师答疑，学生又岂能虚度光阴？若有不懂，也可去问教育。教义不过混日子，并不在意我等学得如何。李景明已拜吴岩老先生为师，学生也拜了师，只要咱们够努力，根本不可能输。你让我跟吴老先生比，人家可是当代名师。夫子莫自谦，您才学绝不输他。您还教出了我这个院案手和2名进士弟子。上任状元是吴老先生的学生，夫子比他年轻，还有机会教出更多状元。夫子，您不可再懈怠了。收拾书箱吧。周荣，你可算游学归来了。听说阿健成了院案手，我若再不回来，怕连先生的位置都没了。周伯伯，乡试要读书，也要读事情。
往后时政策论，我来讲。族长、爹娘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往后3年，你在府城读书的米粮、纸墨、束修，陈氏一族功。爹没本事，可族里都愿扶你一把。陈燕今日受全族之恩，必不敢忘。